哇，这个绝了，绝了，绝了，绝了！蟹黄盖饭，你们有吃过吗？我的妈呀！真的，每一根面条上面都裹满了这个蟹籽和蟹膏。这一家面一碗119，一碗饭要139。但是我在网上刷图片的时候就超级超级的想吃，我们今天一起去吃一下吧。我们要一份蟹黄捞面，蟹黄捞面139呀。哦，可以优惠的是吧？那就是119了。那我再要一份蟹黄捞饭，然后再要一个蟹黄馄饨。他们家一共就三种啊，我把它全部 all in 了。蟹黄酱可以搭配这个蟹素一起放在里面啊，一起倒在自己拌是吧？OK OK， 提鲜的，吃到好嘞，可以可以。我们面和饭都上来了，它用的是这种苏式的细面，先将这个面给它打散，让每个面条中间有空隙，然后再倒入蟹黄油，和和。哎，而且它这个筷子也不一样，它是两条尖的，而且这个特别的尖。然后我开始倒了，注入灵魂，我的妈呀！这个绝了，再稍微的加一丢丢的醋就好了，不能加多。好，现在我就拌了。我的妈呀，这个你们是不是已经隔着屏幕馋到流口水了？它现在真的每一根面条上面都裹满了这个蟹籽和蟹膏。小哥，蟹黄油是用多少只螃蟹制作而成的呀？12只螃蟹。哦，六公六母。里面有蟹膏、蟹肉、蟹籽。哦，蟹膏、蟹肉、蟹籽。蟹腿哦，蟹腿，蟹黄，一口下去好满足啊！它盐味不重，淡淡的，看它的料全在底部。我来一口，绝了这个、哦，一口下去爆满足。它也没有很油，其实你看，我把这个面拿了，碗底也没有剩油嘛，就刚刚好。做这个面，面有一点那种细细沙沙、粉粉的口感，给你们表演一个一口喝面。碗底还剩一些碎的，我用勺子把它吃了。真的太好吃了，我真的吃得我意犹未尽。我享用一下它的小菜，是酸黄瓜，解腻用的。哦，这个黄瓜好酸爽，是那种醋泡黄瓜。它是芥末、百木耳，我都看不到芥末，我一吃上头。咦，妈妈，我要哭了！我不吃了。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，所以必须要来顿饭。哇，这个绝了，绝了，绝了，绝了！蟹黄盖饭，你们有吃过吗？说你们吃过最贵的一顿饭是多少钱？哇，绝了！它的饭确实要更多一点，更扎实一点。我先来一口，吃螃蟹的时候要忌口，就是不能与其他一些东西去共同食用。哎，我之前吃螃蟹，吃帝王蟹过敏过一次，就是我后面就不敢吃螃蟹嘛，因为我吃螃蟹有两次过敏经历。那这一次，就是嘴馋，吃个酸黄瓜，我最中意的是这个酸黄瓜，这个是萝卜干，萝卜干掏出的那一刻我笑了，我觉得还是要面要更好吃一点，饭的味道其实味道比较淡一点，面的话就刚刚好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，所以吃饭不能丢一滴的米粒。哎，又来了，这个呢是蟹黄捞馄饨，一碗有8颗，它的汤料是用的蟹黄蟹油。妈呀，我感觉我这嘴角有点开始痒了。话说你们一般就是你们对什么食物过敏啊？我自己很想吃的那种，但偏偏又不能吃。来一口大馄饨的外皮上面，然后有裹满了这个蟹黄。我先来一口，
樱桃小嘴轻轻的咬上一口，给你们看一下它的里边的真容。它除了这研磨的很细腻，吃起来很柔韧。当这个馄饨遇到了蟹黄的汤料，它的身价就拔高了。肉馅最优秀的我觉得是肉馅，我要来这里建议你们只点一份蟹黄汤面就足以了。干了这一碗，我们还是好兄弟。好了，今天我们的蟹黄捞面就吃到这边。我是每次只吃一点点的多多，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网鱼多多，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，在这里我会把对美食的喜爱和快乐传递给大家，请大家关注我的频道，点赞你喜欢的视频。如果你们有什么想对我说的话和想看我吃什么的话，请在留言区评论告诉我，记住关注以后千万要按亮小叮当哦。